Hello， 大家好，欢迎走进小明说电影。今天就来深度解析一部时事台湾电影《赛德克·巴莱》。当我听说《赛德克·巴莱》两部长达四个多小时，还担心自己是否扛得住这个长度，会断断续续把这部电影按照电视剧的节奏看完。但是真正看起本片时，这种担心显然多余。这是一部故事上连贯、精彩抓人，思想上有剖析深入但留有余地的佳作。很久没有看到这样的华人大作了。说它是什么《勇敢的心》《阿凡达》台湾版，那是扯得有点远了。与这两部纯英雄主义的电影相比，《赛德克·巴莱》有着更复杂和立体的思想元素，这成就了它的优秀，但是也多少阻碍了它的票房。吴宇森说，《赛德克·巴莱》是台湾第一部真正史诗般的电影，也是全人类或全世界都会感动的故事。看了之后不得不佩服。这部电影其真实有史料记载，1930年11月5日，日军台南大队在马赫波社东南方高地附近死伤颇重，于是增派部队配备机关枪、飞机，并以飞机头扔违反国际公约的糜烂性毒气弹，对躲藏在密林中的抗日原住民进行攻击。在粮食弹药皆有限的情况下，抗日原住民退守马赫波岩窟，不是战死，就是在巨木下自缢。最后莫纳鲁道眼见大势已去，持枪自杀。而在内山岩窟的儿子塔达奥莫纳不接受招降，与被迫前来招降的妹妹诀别后自尽。事件结束后的统计，遭日军攻击致死者364名，自杀者225人，被拘禁者265名，另外有约500名原住民投降。日军出动包含台湾军司令部、守备队司令部、台北步兵第一联队等等军队，约1194名，另外还有1306名警察部队。根据事后日方战报显示，军警共战死28名，受伤26名，协助日军的原住民战死22名，受伤19名。在进行了为期40余日的大小战斗后，事件才算结束。第一次误射事件之幸存者被安置于保护藩收容所，在日本警方道德驻在所鼓励下，再次有216人不幸死于非命。之后日本当局对他们还不放心，又强迫他们迁离误射到普里背面的川中岛，继续进行持续的压迫。到1937年，这六社残重只剩下230人。误射事件后，日本对其余的几社实行更加残酷的统治，对支持日本的部族实行奖励，这有点像日本侵华时的以华制华策略。不说沉重的历史，回到现在，赛德克族并没有被日本灭族，至今仍然是宝岛台湾最重要的原住民之一。下面就是本片的剧透部分。在台湾台中地区的原住民族世代以打猎为生，由于不同部落划定了自处的猎场就是势力范围，引起了打猎过程中的争斗恶化，进而产生仇恨与杀戮，状况极其惨烈。生存环境摧成了他们勇武好斗的民族性格和刚毅野蛮的民族精神，但影片中处处表现出了非常漂亮的自然景观。影片开始就展示了一场混战，衣着和配饰都相同的两派人马为了一头野猪开始各合用土枪和弓箭互殴。此时青年男主登场，勇猛胜似子龙，跳入激流，游过怒江，进入对方领地，砍杀两人后背起野猪游回。导演再次给了男主一个特写，既是历史人物莫纳鲁道，观众能从黝黑的肤色与肌肉的线条，特别是犀利凶猛的眼神，把一个特定时机和环境里的集体特征浓缩在莫纳一人身上，是千千万万与之一样的部落战士的代表。得胜而还的莫纳鲁道放下狠话，类似是以后听到我的名字给我闪远点，狂妄给对方和其他部落留下了深深的印记。由此也有一些正在性格成熟期的少年们以打倒莫纳鲁道为目标，尤其是后续影片中的另一位重要人物铁木瓦利斯。莫纳凯旋，全村的老少妇孺给予简单而又神圣的仪式。在赛德克民族的传统里，男人的双手要沾染上敌人的鲜血，女人要为男人织出特殊的红色战衣，才能称之为真正的人。死后灵魂才能通过彩虹桥进入到祖先永远的猎场。同时莫纳鲁道也取得了拥有部落图腾纹身的资格。镜头转换交代历史背景，1895年清政府被迫与日本签订马关条约，把台湾岛割让给日本。签这个狗血条约的李经芳是何许人也？就是李鸿章的养子，这位就是日本方面的全权大臣花山自己。台湾第一任总督曾参与与中日甲午战争，升海军大将，封子爵。管辖台湾的第二年，因剿灭叛乱和治理有功，封伯爵。台湾是帝国的新版图，位于皇恩之地，岛民未化，好战斗狠，常有反叛之心，一定要使其诚心臣服于太阳帝国之下。
为了掠夺台湾的林场矿产，在天学方针的指导下，日本军队在大岛少将的指挥下进行武力征服，目标包括台中的升藩之地，也就是莫纳鲁道他们的猎场。与此同时，莫纳鲁道他们还没有感觉到危机的来临，继续着狩猎的生活。民风是十分野蛮彪悍的，当捕到一头鹿时，直接开膛破肚，茹毛饮血，喝生血，吃生内脏，口味很重。此时可以看到莫纳鲁道脸上已经有了真正男人的标记，部落图腾。站在他旁边的就是他父亲鲁道鲁黑，是马赫坡部落的头目，莫纳的心灵导师，引领着他的灵魂继承领袖的衣钵。在父亲的安排下，莫纳鲁道与另一部落头领的女儿巴甘瓦利斯结婚，实际成为马赫坡部落的储君。大山里的生活是艰苦的，他们需要用打猎的皮毛等换取其他的生活必需品，比如说食盐，有需求就有市场。在山下有一汉人开设的物资交换中心，各部落都与其交好，在交换物资的时候难免会遇到其他的部落，从而也起了冲突，但在汉人势力的平衡之下才没有马上起干戈。莫纳鲁道以后的死对头铁木瓦利斯扬言要砍下他的头颅，莫纳鲁道说不会让你长大的。莫纳鲁道他们一路跑回村落，召集了所有的年轻武士，准备打瓦利斯他们一个伏击。托马拉战士死伤过半，小铁木瓦利斯也差点丧命，要不是有人意外地为他挡了一枪，莫纳鲁道就真的让他长不大了。为了能加快对台湾地区资源的开发与运输，日本方面派着工程部队探测地形，准备修筑铁路。这小股部队携带大量的专业设备和少量的轻武器，战斗力很弱，不敢深入腹地，由当地人带路到边远地带，不过还是被部落人掠杀。在此情形之下，负责安全事务的大岛少将再次派出士兵出师扫平凶猛的生番人，实施第一步就是占领了山下汉人的物资交易所，继而进兵中心地带。但这种崎岖山路不适合机械化部队深入，步兵缺少掩护和支援，更可怕的是高山之上到处是部落人的伏兵，最后带来的后果就是死伤无数，损失惨重。当然这不是莫纳鲁道这部所为，但他们再次分了一杯羹。但日本人也不全是傻子，大岛想到了敌人就是朋友，使人买通了马赫坡等几个反日部落的敌对部落，其中一个就是甘卓万部落，就是影片开始与莫纳鲁道抢猪的那个，以交换战利品为幌子实施阴谋。依据当地人的习俗，只要是喝了对方的酒，就等于互相原谅了，再大的仇恨也不再追究。而两人同喝一杯酒更是兄弟的象征，莫纳鲁道相信了对方。晚上对方发起了悄无声息的袭击，他们的话叫出草，还好莫纳鲁道酒量大，没有醉倒，带领着未被算计的兄弟们向基地撤退。随后日本人与亲日的部落大肆清剿，节节胜利。其中穿插了一段莫纳父亲对小莫纳的一段对话，用赛德克语语重心长的诉说。莫纳若有所思的领悟，让我感觉这不是一场对话，而是心与心的交流。爸爸将自己心中的一切交给了孩子，民族的智慧积淀也就一代一代的往下传承。每个部落的孩子都希望自己成为一个真正的人，一个赛德克巴莱。日军开始清剿马赫坡的猎场，以莫纳父子为首的战士们擅长野外山地伏击，给日军造成了相当大的伤亡。日本知晓了他们的作战方式，兵分两路，以老者身份感染着身边的少年。八万纳威无所畏惧的少年勇者，莫纳的崇拜者，他控诉着日本学校里老师歧视他，同学欺负他，央求莫纳带他去打猎。日警打人事件反叛的导火索之一，因为路不好走，犯人将木头从山顶滚下来，看上去树皮已经磨破了。此时负责验收的巡警打骂已经积怨很深的这群还没有纹上部落图腾的年轻人，后来成为反叛中的积极分子。此次冲突在莫纳鲁道的呵斥下解散了。日本人控制枪械等重要武器，但不完全禁止他们打猎，如要打猎需要申请批准后才能进山打猎。这次是因为部落里有位叫瓦丹的要结婚，所以要打点猎物。我认为他们打猎的快感比获取猎物更重要。八万偷偷跟着打猎的队伍突然窜出，表现勇猛，像当年的莫纳鲁道一样跳进急流，抓住了落水的猎物，冤家路窄，在狩猎中碰到了少年时要发誓要砍掉莫纳脑袋的铁木瓦利斯，现在已经出息了，当了托马拉社的头领，奉命带领骑射的巡警小岛原指其子学习打猎。双方冲突一触即发，两边大人都说这块是自己的地盘。小岛的儿子突然说道，什么你的他的，都是我们日本人的。这下惊醒了莫纳鲁道，放过了这群人。在婚礼上，波黑的吉冈又出现了，
达多按理请请喝酒，因为只要喝了酒就不计前嫌，谁知道遭到吉冈的排斥和辱骂，还出手伤人。这时以达多为首的一群年轻人把吉冈打得半死，矛盾再次激化，双方各有所伤。来源的巡警山浦看到满脸是血的达多，吓了个半死。后来莫纳鲁道带领这帮打人的年轻人去道歉，没被吉冈接受，还要把案件上报，并扬言要杀光马和坡的人。敏感的一郎发现了事态的严重，也预见了莫纳鲁道可能会采取一定的行动。在小溪边跟还是番人但深受日本文化影响的一郎问道，被日本统治不好吗？过这样的生活不好吗？这确实值得思考。日本人虽然从人权上凌驾于他们之上，但是改变了他们互相吐露的生活方式，使他们逐渐脱离了野蛮。在回应了伊朗的提问后，影片中展示了一段莫纳鲁道与其灵魂的对话，整个过程就是父子的二重唱，没有音乐的伴奏，相当有感觉。莫纳鲁道眼看着父亲走上了彩虹桥，次日这群渴望成为赛德克巴莱的年轻人请求莫纳鲁道的帮助，带领他们获得荣耀，取得图腾的资格，可以让灵魂进入到祖灵的猎场，即便是鲜血染成红衣也在所不惜。可莫纳鲁道心里却明白，一旦局势不可能成功，只会带来灭族的危险。如果说复仇的话，那是我马和坡的事，如果是要血祭祖灵的话，那雾社的12个部落都要参加。莫纳鲁道在说了这番话后，拿出了他积攒多年的从火柴上化下来的火药，并进行安排，派人去联络各部落头领。可是伊朗还是发现了他们要举事的事情，跑来质问莫纳鲁道，众人要处死他，被莫纳制止，并问伊朗，你死后是进他们日本人的神社，还是进我们赛德克祖灵的家？这个问题让伊朗觉得还是个赛德克人，答应协助举事。当天晚上血祭正式开始，第一个献上鲜血的就是吉冈，随后搞定了马和波的几个巡警，一把火烧了警署。他们出发准备在翌日学校的运动会上实施对日本人的大清洗。在杀入雾社之前，莫纳鲁道进行了战前动员，号召没有资格进入祖灵之家的年轻人用鲜血洗净自己的灵魂，做一个真正的赛德克巴莱。运动会上以莫纳鲁道为首的赛德克巴莱开始了他们的大清洗，随后就是一长段的屠杀场面。不得不承认，赛德克族人彪悍起来更恐怖，屠杀过后的现场到处都是死尸。史料记载，雾社事件中共有134位日本人遭到砍杀。至此电影的第一部太阳旗结束，但这不是雾社事件的结束。随后各部落纷纷响应，声势浩大起来，参加的人数过千人。日本方面也调集了大量的军队对起义的赛德克人进行镇压，结果会如何呢？见下部彩虹桥。第一次注意到赛德克巴莱是因为导演魏德胜的坚持，12年艰辛筹款路，7亿新台币的奢华，筚路蓝缕，把整个身家性命都压在了这部电影上面。我就在想，这会是一部怎样的影片，值得导演那么执着，那么不顾一切。后来听说是部反映了台湾原住民在日治时代的抗日事件、雾社事件的电影，但随即又传闻这是魏德胜继《海角七号》后又一部美日台独宣传片。然而后来看很多影评和导演自述，又被告知这是一部描绘台湾原住民的影片，一部扣稳文化归属感的影片。一部影片奉承属意如此，除了能看出媒体及社会对影片的消化不良，更能看出这不是一个有明确目标或答案的影片。没有人知道它最终的目的和答案，包括导演本人。1895年，大清光绪21年，中日签订《马关条约》，割台湾及澎湖列岛给日本，从此台湾便迎来了整整50年的日治时代。台湾原住民对日治时代的感情是复杂的，一方面日本人的到来正如我们中学历史教科书所言，给台湾人民带来了深重的苦难，但另一方面日本人却在50年中将蛮荒的台湾拉进了文明的路程。无论是出于对台湾资源的掠夺，还是为了扩大帝国版图，日本在台湾兴建铁路、学校、新城，让台湾人民接受皇化教育，这些都在客观上将台湾带进了现代化，领先了那些年苦难战火的大陆许多许多。这便给原住民带来了一个不得不面对或者被迫接受的问题，是奴眼必息屈服您的文明，还是用巴莱的骄傲和野蛮来对抗您强加的统治。而相对于赛德克族，日本人一开始就是怀着一种教化低等生番的心态来到这片帝国的新版图的，他们的残忍扫荡更多的是针对汉人，针对那些知道自己是大清臣民的人，而不是这群生番，并且在这里有无尽的木材矿藏，他们还需要这些生番的劳力。所以我们所见到的并不是台湾北部屠城的残忍和血腥，
而是一种武力整合后的怀柔。然而这种怀柔只能缓解一时的矛盾，并不能让彩虹的子孙完全臣服于太阳帝国的统治。20年后的1930年，在这片曾经血腥杀戮的黑暗地带，所见到的是教育所、医疗所、杂货店、邮局、旅馆、宿舍，以及来往的扛着木材的生番和衣着考究的日本人。在表面上，整个屋舍的番组都被我们文明化了，但是这样吗？接下来的一个细节就完全证明这一切不仅不是一种文明化的进步，更是一种危机毒瘤的源泉。几个赛德克族人蹲在一个汉人小店门口，店老板卖给他们酒。这时作为巡警的花冈二郎看到他们说，天都快下雨了还不回去，还在那喝酒，才赚那么点钱还卖酒，这些钱除了买酒还能做什么？一个人回答他说，随即便有人附和挖苦花冈，这些钱除了买酒还能做什么？是啊，给我们钱，我们除了买酒还能做什么呢？我们的生活不需要货币，我们的习俗不需要异族的约束。然而日本人来了，无论您的文明正确与否，和我都没有关系。你们强迫我们给你们扛树木，砍去族间猎场里的参天大树，然后给我们几个可怜的钱，有了钱却无用处，也只能买酒了。而更重要的是，这些钱除了买酒还能做什么？还有另一层危险的意思，那就是有了钱便有了贫富的差距，有了钱便瞬间使所有的赛德克族人穷得连狗都瞧不起。钱在满足欲望的同时，也让赛德克族人凶残地将自己的贫穷暴露于日本人的面前。就好像一个衣食无忧的农村人，他凭借自己的土地和固有的生活方式可以过得逍遥安逸，如果哪一天大城市里的高级白领来到这里，或许还会羡慕他的生活。然而一旦农村人背弃行囊来到高楼林立、纸醉金迷的大都市时，这一切的安逸与富足就顿时没有了，随之而来的是一种自卑和恐惧。那些维系他安逸与富足的物质在纯货币化的都市里几乎一文不值。他的恐惧不是来自于不能果腹的忧虑，而是都市强迫将他本不应有的贫穷活生生地展示给别人看，是都市让他们发现自己的贫穷和自卑，这难道不是一种残忍吗？而当一种文化的认知一旦形成，尤其是在当今时代，便很难改变了。荀子有云，一年之计莫如树谷，十年之计莫如树木，终身之计莫如树人。不是人性难改，而是一种文化、一种意识需要经过一代代的熏陶才能根深蒂固，而一代根深蒂固便终身难易。而日治的50年恰好是一个社会彻底更新一次的周期，再加上日本的刻意黄化，其对台湾人的影响之深之复杂也就不难理解。4个多小时的电影，导演给了我们一次回顾历史的机会，也给了我们一次反思的机会。在此之前，我们对乌舍事件知道的那么少，毕竟只是300赛德克人的战斗还在我们文明生活的边缘，或许只能作为一些茶余饭后的无聊谈资，甚至是嘲笑对象。可是你知道吗？对一个种族来说，这却可能关系到他的生死存亡。从那以后，赛德克族再也没能强大起来，直到2008年才从泰雅克族中独立出来。如果真有彩虹桥端的祖灵之地，他们又会不会在那里看着我们这些善与忘记的人们呢？最后便是电影中表现出来的真实和热烈的英雄主义情感打动了我。那是一种原始的野蛮，可能他们没有先进的武器，没有所谓智慧的知识，有的只是一腔对生命灵魂自由的追求和对自己祖灵的虔诚。他们是野蛮的、原始的，但他们的精神也是可贵的，在敌人面前绝不低头，无论男人还是女人都无所畏惧。虽然也觉得很残酷，但也好过屈辱的活着。这样的热血反抗换来的是一段壮烈的史诗。在悲剧面前，我们无法改变，只有变得更强，才能让历史悲剧不再重现。看完电影，不仅觉得自己何其有幸能生活在如此广袤悠久的国度，因为我们生来便能被自己的文化滋养包围。就算世俗时意，中华毕竟是中华，摊开我们的手掌，祖先浓郁的印记怎么也揉擦不掉。只有这时，我们才能顿悟到我是谁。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